两位同学好，主持人好，好，你们先把个人家庭背景介绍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嘉宾，我来自台中，我是中正预校毕业的，就这样直升上来，然后，家里有一个弟弟，一个姐姐，目前读军校只有我一个人。当初会想要读预校，是因为有两个表哥也是预校生，然后之后就这样读上去。那时候我也没有想要做什么，然后就想说，军人是一个不错的职业，薪水稳定，然后也可以让自己的体态素质都变得更加成熟，所以就毅然决然的选择读中正预校，然后就直升上来这样。好，王同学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学伟，我来自桃园，家庭组成有一位姐姐读大学，妈妈是公务员，爸爸是职业军人，但现在退役了。当初会想读军校，也是因为爸爸是职业军人，觉得这是一份还不错的工作，既可以保家卫国，又有一份稳定的工作，所以就毅然决然决定踏进陆军专科学校。好，我们先请那个陈同学讲一下，你中正预校，那来到陆军专科学校是不是就很习惯？老实说，说适应的话是蛮适应的，因为在预校接受三年的军事培训，然后做到这边也是军事的教育单位，我觉得都差不多，只是这边会相对的较自由一点，因为已经大学了，所以就自己的时间会比较充裕一点。比较不同的是，在预校的时候没有所谓的寒暑训，然后这边是有寒暑训，就是让我比较新奇，就是在学校接受一些军事的训练，在预校是没有的。然后王同学讲一下，你是一般高中对不对？是。然后来到这个军校，一开始适应吗？我觉得这所学校跟普通高中差距最大的就是要适应团体生活，因为高中也是没有这种住校的。然后又有连队上面的管制，所以来到这里重新适应花了大概一个月左右。好，你们选的是机修科，讲一下为什么选这个科系。我之所以选机修科，是因为那个想说以后在可能十年服役完二十年退役之后，或许可以去民航单位修理飞机，就是参加一些飞修的工作，同时我也对飞机比较感兴趣，就是想要接触一下飞机的运作原理跟如何维修它这样。我当初会选择飞机工程科最大的原因是因为我高中也是读本科系的，而且家里又住桃园，机场就在桃园，所以觉得这是一个还蛮不错的就业方向，所以就决定继续读飞机工程科。你们这个科系要考什么证照？这科系主要是考劳动部的飞机修护证照，飞机修护证照有乙级跟丙级，学校目前是推动我们考丙级证照，就是毕业前至少要考到丙级就对。是。好，讲一下你们的社团生活，都选什么社团？我是选校旗队，就是比普通社团比较不同，就是它是代表学校的荣誉，所以是学校的门面，所以体能啊，然后体态啊，仪态啊，都要比较多的要求。如果就是想要挑战自己，可以加入校旗队。校旗队要受什么训练？可能就是比平常连队的体能时间，然后早上晚上都有可能会下设，就是做一些俯卧撑这些训练，就是让自己的体态仪态变得更好。我是加入热音社，自己在音乐上面还蛮有兴趣的。没想到这所学校还有就是这种跟外面一般大学一样的兴趣社团，所以就加入了热音社。所以你有玩乐器吗？本身有在玩吉他。所以你唱歌的音准好不好？自己觉得还行吧。好，接下来讲体能的部分。你们这个进来也一段时间了，对不对？讲一下你们体能有什么样的一个改变。在预校的时候就会跑步，然后在这边比较不同的是它需要测三项基本体能。然后对我来说是蛮适应的，就是以国军的体能评测的标准来说都是100分这样。我觉得参加校旗队就是可以让自己的体能变得更好，对。
所以你的意思是你三项目前都已经达到标准就对？对，已经就是满百这样。我高中的时候读一般高中，自己本身没有什么运动的习惯，所以从刚进来的时候1600公尺跑十几分钟，到现在3000公尺跑在14分40几。嗯，我自己觉得是一个蛮大的进步。所以算合格吗？是合格了。好，最后请你们两个互相介绍一下对方，怎么样从陌生一直到现在变好朋友。我们两个是同寝室的，一开始我认为他是一个就是不太爱讲话的，然后之后没想到他是一个就是蛮有趣的，就是有自己的兴趣跟别人不太一样的兴趣，然后对事情的看法也有一些比较独门的看法，所以我觉得跟他在一起生活我觉得蛮开心的，就是每天这样生活我觉得是有趣的。跟陈嘉宾是入伍训的时候就在同个连队，那时候因为不是同建制班的，所以对对方比较不了解，那时候看到他的时候表情就是非常的严肃。嗯，因为他是军校生嘛，就觉得跟我们一般生还是有很大的差距。到后面经过入伍训大家一起相处之后，才发现原来他是一个开心果，就是在生活中总是会搞出一些很好笑的事情，让大家的团体生活气氛不要这么严肃。你们两个有什么共同的话题？在这所学校我觉得什么事情都可以是话题，就像是三项体能，或者是吃饭的时候可以聊一些，因为我们后面会看电视，聊一些新闻的话题，然后再到课业的问题，然后跟同学分享同学之间的糗事，有趣的事情，我觉得这些都是可以是话题。大家一起还是分享生活上的各种大小事，这里跟外面的学校还是差蛮多的，连队上面的大小事情都是我们平常在聊的话题。你家人怎么看你的改变？因为你是从一般高中变成军校生哦。那时候入伍训结束的时候，从高雄的官校回到家里，2个多月没见，家人最直观的就是仪态上面的改变。从以前走路就是有习惯驼背，就是有点驼背这样。嗯，到现在站出去都是直挺挺的走路，他们都说改变蛮多的，就越来越成熟有纪律就对了。好，最后两位都讲一下你们未来对你们的军旅生活有什么样的一个期待。我现在想要挑战，就是或许下部队之后可以去特战试一试他们的生活的方式，这是我目前的目标。希望自己可以顺利的往上，也希望可以在非修有关的单位工作。好，谢谢两位同学。谢谢主持人。